这黄啥好进去？黄45。哎，会上货。Hello， 兄弟们，大家好，我是农村水牛啊，放开了，兄弟们，大结局了啊！今天去探一下价格，上一次卖的是1个月前卖的价格是32，现在全国放开了，看看价格有没有上去。再说这个价格是每个地方不一样，所以有感兴趣的兄弟啊，可以跟着我的劲走一起去看看我们安徽合肥今天早上小贩收的什么价，然后我再去菜市场看看菜市场里面卖的黄鳝是什么价，相对比一下。合适的话，兄弟们，这一网下就把它出手掉了，不等了。到了，兄弟们，看这前面这3轮车，一把鼻涕一把泪的。黄鳝没好在，我有啊，跟上海差不多啊，还是同湖35左右啊。你上海人有打理，那打理是那美国你不打理。我打理有啊，怎么没有？你家大概同湖的现在好多。路上呢，我打理背着活，手里抽着活，2个一个，可不可以？还在34，我还在34是。兄弟们，我们去菜市场看看。小贩那个价格实在是惨不忍睹，跟上一次一样。32，上一次我卖的是32。我们到菜市场里面去看看啊。这黄鳝大，这黄鳝大。这黄鳝好进去？黄45。哎，会上货。45。看看这边还有，这边有泥鳅，但没有黄鳝，这是泥鳅。这边也是泥鳅。菜市场还没有卖黄鳝。都是泥鳅，兄弟们，都是泥鳅。回来了，兄弟们，冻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1个月前跟1个月后的今天，价格是一点没有突破。本以为说，天气冷下来了，市场放开了，应该会有个好价钱，结果颠覆了我的认知。刚刚小贩那里的价格啊，跟以前一样，我不服气，我就问了一下人家卖水产的，结果跑了4家，只有1家有黄鳝。不过讲句良心话，那个黄鳝的确是还可以，都是3两左右的。他要价是45，还说给你杀好，如果你要诚心买的话，可能再压个1、2块还是可以的。其他人家都不卖了。怎么办，兄弟们？这个黄鳝只能养着，等到元旦再说了吧。这个价格卖了我也不甘心，再等等吧，再等等。不说了，兄弟们，再说我眼泪就下来了。感谢兄弟们收看，下期再见。